下来请收看传习法师弘法行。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玉东门出家释迦牟尼佛，南无玉东门出家释迦牟尼佛，南无大智文殊师利菩萨。南无大恒普贤菩萨，南无大恒普贤菩萨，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南无大势至菩萨，南无大势至菩萨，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南无大慈弥勒菩萨，南无大慈弥勒。南无西天东土，南无西天东土，红中眼教，红中眼教，诸大善知识，诸大善知识，南无龙树菩萨，南无龙树菩萨，南无智者大师，南无智者大师，南无灌顶大师，南无灌顶大师，南无湛然大师，南无湛然大师，南无偶益大师，南无。南无涤贤大师，南无涤贤大师，南无净权大师，南无净权大师，南无悟功上人，南无悟功上人，为一切法界如母众生，为一切法界如母众生，究竟解脱，究竟解脱，法无上菩提心，法无上。这是佛法最重要的根据，如来出世，菩萨立生，诸祖弘法，都是为了要令一切众生亲证这个道理。为了对于这个道理更加明朗起见，下面再引两节文字以资说明。天台宗的十法成称，第一便是观不思议境，所谓不思议境正是这个道理。如摩诃止观，不可思议境者，如华严云，心如工画师，造种种五音，一切世间中，莫不从心造。此三十种世间，十法界各有五音世间，众生世间、国土世间，合为三十种世间，悉从心造。有十种五音，一一各具十法，为如是相、性、体、力、作、因、缘、果、报、本末究竟等，众生世间准力可解，国土世间亦具十种法。夫一心具十法界，一法界又具十法界，即成百法界。一界具三十种世间，百法界即具三千种世间。此三千在一念心，若无心而已，界而有心，即具三千。亦不言一心在前，一切法在后；亦不言一切法在前，一心在后。例如八相牵物，物在相前，物不被牵；
相在物前，亦不被前。前亦不可，后亦不可，指物论相前，指相迁论物。今心亦如是，若从一心生一切法者，此则是纵。若心一时含一切法者，此即是恒。纵亦不可，恒亦不可，指心是一切法，一切法是心故。非纵非恒，非依非异，玄妙深绝，非时所时，非言所言，所以称为不思议境。有若借一心一切心，一切心一心，非一非一切，一音一切音，一切音一音，非一非一切，一入一切入，一切入一入，非一非一切，一界一切界，一切界一界，非一非一切，一众生一切众生，一切众生一众生，非一非一切，一国土一切国土，一切国土一国土，非一非一切，一相一切相，一切相一相，非一非一切，乃至一究竟一切究竟，一切究竟一究竟，非一非一切，遍历一切，皆是不思议境。这是从一念心中具见百界千如三千性相，立五音十二入十八界，众生世间国土世间，乃至相性体力作因缘果报本末究竟等，无不具见百界千如三千性相，这就叫做不思议境。一法即一切法，是俗谛；一切法即一法，是真谛。非一非一切，是中谛；即三谛，是一谛；即一谛，成三谛；一谛三谛，圆融无碍。这是不思议三谛。于一切法中见一法，是空观；于一法中见一切法，是假观；非一非一切，是中观。有一空一切空，无假无中而不空，是总空观；一假一切假，无空无中而不假，是总假观；一中一切中，无空无假而不中，是总中观。这是不思议一心三观。用不思议一心三观观不思议三谛，这是圆顿教的修学方法。所以不学这个就觉得啊，学佛就是叫人做好人，那没啥。这学过了自己说哇这么难呀，才知道哦，文殊菩萨观音菩萨都是学霸呀，真让我们羡慕啊，对不对？佛陀已经具足这个了，那这些菩萨们是不是大家都在学啊，学修修学学修。文殊菩萨你看在法华经里面，大家都觉得哇，妙法要这么殊胜，这么佛陀要涅槃前才一说啊，这么殊胜的教法，到文殊菩萨那里说
是普及性的，文殊菩萨是普及性的，在龙宫里都说这个妙法莲华。大圆满修法的第一个基本修法就是清净见，清净见就是在我们的圆教里面说一净一清净一切清净啊。那你知道他讲这个清净见我要悟多少年啊，悟多少年，这叫净土，净土人家净土，净土观围绕这个，围绕这个说一切显现是佛的光明，一切有情啊是佛的什么，全部都是，甚至啊金刚萨埵最后回向的时候就是诸现清净身庄严，诸身圆满密咒心，诸念成熟智慧中，甚得圆满愿吉祥。这就建立在这种大圆见。为什么大圆满？这就是圆教的见。不单单圆教的见，这里面都密含了佛的三身呐、啊，三身呐、啊。第一句就是佛的法身，第二句是佛的报身，第三句是佛的化身啊。诸现清净身庄严，这是佛的清净法身，比如遮那佛啊。诸身圆满密咒心，这是啊，这是圆满报身啊。诸念成熟智慧中，这是千百亿化身啊。甚得圆满，甚得充满愿吉祥，这什么境界啊？真懂得就修这三句话，一辈子成就就成就了。最后涅槃的时候也是往那一坐，也就是诵这三句话，演持续的这个大圆满的状态。一个是体光长老说，我们熏老和尚他说一辈子他都是闭着眼的，哎，圆寂的时候眼睁大大的，睁大大的，这实际上他这个大大的他以为他生气啊。你说熏老和尚修一辈子还跟人生气啊，那糟糕了，那生气他去哪了啊？他能烧出那个像佛一样的舍利的。那请问熏老和尚57岁证悟的是什么见？是藏教的见还是什么见？圆教的见啊。所以他圆教的见要现前的时候，他就是江对岸什么情况他都知道明明历历，别人很远的地方讲什么话，远处发生的事他都知道。这是文字里记载下来的，但是不懂的人就不知道啊。他还开悟之前他已经现这个境界了。像佛陀你看称道之前看到一片叶子，就是这一片叶子就具足一切法，对不对？是不是百界千如都在一片菩提叶里面？就是啊。所以佛陀啊，这时候看到这个对整个这个这法喜充遍身呐、啊，就是啊。看到这片菩提叶的时候，这时候是才是大地震动，对不对？魔宫殿震动，魔的宫殿就要倒塌了。这个阴介入，全部就是要给你，就是光明遍照了。所以就魔之说：“哎，这赶快出动，不出动完了就啊，最后挣扎的了。”请问，再多的百千万亿魔来到佛面前，请问有用吗？当他觉悟的时候，你再多的黑暗能把光明盖住吗？盖不住的呀。所以佛陀也不用说的，手指一下大地他们就完了。大地是什么地啊？请问这个地是什么地？这是不是圆教见地啊？点圆教见地，哇，哪里还有魔？在佛的心里除了悲悯就是大慈，所以慈心三昧啊，娱乐拔苦之心。他这个悲也是具足原件的悲，慈也是具足原件的慈。他跟世间人做什么做老好人，这是不一样的。哦，他说好人，你那好人啥？你那好人还是分别心啊，你那好人还是烦恼的本性啊。不领情的时候马上就那个了，我对你好你也不领情，对不对？佛不是这样的呀。所以大圆满有这样见，有这样修的人，最后的果特别圆寂的时候，他有一个说火化之后眼睛不烂，
舌头不烂，心不烂，然后还有一个像眼、舌、心合在一起，最后什么都化掉了，眼两颗眼睛，一个舌头，心堆在一起，这就是法报化三生成就的相。见地，舌头是喉轮报身，心是千百亿化身，他大中观见，他那个舍利是随便的，就你们就看得到的，他到这个功德了，就大家都看得到，他是一圈都是舍利，拿不到，拿不到，要给你拿，他给你拿了，你拿不到。他要想给你了，他随便一抓就是一把舍利可以给你，不是等死了之后火化，烟所熏之处都是舍利，那也是啊，成就了这种佛身的这种相，就是烟血熏之处，只要烟飘到哪，哪都是舍利。你如果在这火化，这一圈比如树啊、竹林里都是舍利。现在量子力学也介绍，也在这研究到这个，两个一个就是纠缠嘛，量子纠缠，纠缠性，一即一切，这当中怎么产生纠缠，就是缘最重要。你比如前面那个皈依了，哎，皈依了，我们就是三宝弟子了，你就跟三宝发生纠缠了，你是佛弟子了，你只要说我愿意做佛弟子，最早皈依三宝就是这个的。佛问愿意吗？愿意啊，就是三宝弟子了，就心灵就是一种心灵的契约，我愿意追随你，好，这就形成了生命之间已经有缘分了。但是这两天学圆教，一方面加持力很大，另一方面我们的业障也会很重。因为什么？因为这个缘呢，那佛的缘它是缘了，对不对？身口意啊，法报化功德事业都圆满的，六度十度都圆满的，请问我们呢？我们怎么样？对不对？我们这个一圆满一打开，我们包包里一翻开的时候，你包能给我翻吗？不要给你包了，你手机拿来，你敢给师父看吗？你说不行的，我有隐私的。你有什么不共的功德，不敢给我看，啊，对不对？那就是什么？那你通过来通什么？佛无量劫都是。因为实际上你要找我们这个，我们要找一个说这连续七世都做人的呀，这不容易的呀。那我们大圆满要开发出来什么？一看，哦，前面是猪，前面是蛇，前面是地狱恶鬼畜生，对不对？这是你有啥圆满？所以我们对着圆满的法为对境，先忏悔。忏悔到我们的业障消了，那你也有能力去承担它。当你有能力，这个时候有能力承担它的时候，不仅是你的大幸，也是佛门大幸。那你的圆满，你的知见圆满，行为圆满，戒律圆满，戒定慧圆满，啊，你才能承担众生的业。不单单你自己的业你可以那个了，你还可以承担众生的业。啊，每次我想我们念那些祖师的名号的时候，请问那个名号如果换你的名号，你受得了吗？那么多众生，你要承载的佛法像桥墩子一样，因为你要延续到给后一代的人，你这个桥墩你地基要打多牢吧？我们承担得住吗？我们自己现在连自己的业都承担不了呀，我们还成为法门的梁柱，栋梁，法之栋梁，承担众生的业力，现在的未来的延续，过去现在未来的法脉。你说你要怎样子的功德力才能够这样子啊，处在这个众生洪流，时代洪流，那样不可思议微妙的这个时间，在阎浮提时间能做法的一个栋梁，能做一个法的渠，法脉的这个。所以说我讲这个就是为了，不是说大家不后格，而是要大家知道该怎么做，你应该往什么方向去。
而不是每天茫茫无目的啊，这活着干嘛的？春风挺好，太阳很好，人生很无聊。你写的那篇诗的人，20几岁就自己就卧轨自杀掉了，写得很好。面朝大海，春暖花开，这就是他写的。诗句多美，人生迷茫。世界很美好，心灵很沮丧，所以说，那我们就知道我们该干什么。每天我们珍惜每一个殊胜因缘，像今天2月初8，过了就不会来了。今天2月初8是佛陀出家的殊胜一个，哎呀，这个细念的，对不对？那今天如果你这个原教的理你念了10遍，或者念了5遍，乃至念了3遍，那还了得？你因为今天殊胜嘛。我们是在佛陀出家日，我们把原教的理念了3遍来供养给佛啊，这就是佛的心啊，这就是，哎呀，这个就是佛陀滚烫的心啊，心髓啊，能够这个见就名正见，不是这个见，为邪见，不思议一心三观，哪三观啊？一心三观是空假中。观不思议三谛是真俗中，这是圆顿教的修学方法，这个要背会啊，三观三谛也要是背会的啊。四教仪，妙法者即是心也，妙心体具如如意珠，心佛及众生是三无差别。这里很明白地指出，妙法即是心法，一心具十法界，一法界又具十法界，即成百法界，一法界又具30种世间，百法界即具3000种世间。此3000法在一念心，并不是说心含3000法，亦不是说心生3000法，即心是法，即法是心，即一念心是3000法，即3000法是一念心。推而广之，即一微尘是3000法，即3000法是一微尘，即一毛孔是3000法，即3000法是一毛孔，即一名字
是三千法，即三千法是一名字，一法即是一切法，一切法即是一法，非一法非一切法，心法、佛法、众生法，这三法即是不思议广大法界。若明心法，即明佛法、众生法。三法即一法，一法即三法，而复互具互摄，不相混乱，这便是所谓妙法。请问我们在座的菩萨们啊，如果有了这个见，你在禅堂里坐着，那一支香，请问怎么样？有这个见跟没有这个见的坐着一样不一样？有了这个见念阿弥陀佛的，跟没有这个见念阿弥陀佛的一样不一样？所以这些善知识们就这么修来的啊！看到这里就知道善知识怎么成善知识，他们怎么啊活的时候就度无量众生，往生那么自在，舍利子一堆一堆的。神通妙用，难行能行，难忍能忍，自利利他。你明白了这个，我们修行是不是就有信心了？是不是法喜充满？《法华经》里说，心生大欢喜，是指当作佛。如果明白这个道理了，请问你有没有在极乐世界？你要等死的时候靠别人一旁老头老太帮你助念，那你才惨了。所以懂这个都不要别人助念的，提前说别来帮我助念啊。所以就说我不告诉你啊，死我啥时候死不告诉你的，怕你们来给我提肠的。帮别人助念也要有惭愧心的呀。助念虽然很伟大啊，所以到现在你看放生组什么组我都有提倡，到现在还没有，我还没有组建助念。助念可以的，就是有一些啊受了菩萨戒的，吃斋多少年的啊，然后心地柔软，至少有良善的人品啊，念佛精进的人可以给别人助念的，可以的。但是助念真的要惭愧心的。有的人来问我啊，请问那没有吃素的人能不能助念？我说千万别让他来啊！本来去极乐世界蛮好的，被他来几口，这个对吧？吐一个鸭，吐个鸡出来，极乐世界结果好了，被他给搞那个掉了，搞砸了就。也有人问我，那附体的能不能帮别人助念？这要看的。如果附体的学佛很虔诚可以，如果附体以附体为骄傲，哎，觉得你们没我有啊，我看得见，我怎么怎么，那好嘞，这个很糟糕的。那到时候他去的时候，哇，那东西一大帮子都是。那也就我们谁没有附体呢？我们就要进化啊。讲这个话实际上是不同层次的吧。附体是很多概念的，有的是身体，有的是精神世界，有的是指心地。佛是心地，也大方广佛华严的，我们也是大方广魔，然后是我们是污染的，对不对？为什么？因为就是一念迷就造作种种业，一念觉就忏悔啊，然后修善，然后以甚深的知见去行无边善法。所以佛陀你看赞叹阿弥陀佛，为什么这样赞叹？他说成佛以来已经十劫。你说这句话里面含量很多的信息，
成佛以来已经十劫了，啊，那很，这样子，那个功德微微，真的是无量的呀。不仅无量光、无量寿、无量的威德、无量的慈悲、无量的福聚，所以我们想想，我们其实我们占了多大便宜啊！这个，我们叫南无就行了，或者我们随喜，普贤菩萨教我们说随喜，随喜啊，善人人天善称，随喜声闻缘觉，一丝一滴之善，随喜诸大菩萨的善，啊，甚至还教我们说。智慧要像文殊菩萨那样，文殊菩萨勇猛智，然后行为要像普贤菩萨那样，普贤慧行亦复然，我今回向诸善根，愿图智行皆同彼。你看我们不会，佛菩萨教我们，教我们怎么占便宜，你看啊，这样一哇，你就与文殊普贤菩萨就接轨了，就接上了这个量子纠缠的了，哎，甩都甩不掉，你知道吧？不想渡都不行呀。科学家已经证明，就是说我们生命的能源能量是跟宇宙的来源是同一处的。那我很关注这个题目，这方面的科研成果，我就看了，他就关注人的，从人的 DNA。基因上来，说这个人的基因啊，比如说这个小孩，他有他家里面的，他家里有这个病，家族有这个病，他的基因里就有这个，这个是很奇怪。你说一个人，现在你看我们怎么都对不对啊？四肢五脏啊，这个五官都具足，但是曾经就是一个细胞，人体里细胞最大的细胞就是什么？卵子细胞，然后加上一个动力，就开始从这一个细胞就开始分裂，那所有的信息实际上都具足了，对不对？为什么这一个细胞能分裂出这么多不同的细胞组织？我们身体里面有多少个细胞组织啊？所有这些分门别类的细胞组织都从那一个细胞里分出来的，你说这好玩吧？所以我看着我就想，那肯定有一个指挥部，它的有个业力的总的业力，成为这个细胞分裂背后的一股能量源嘛。所以现在的科学家在研究这个，他说这个人如果他有先天性心脏病，他是有家族史的这个，那找出他的这个 DNA 的这个链，找出里边他有一个不健康的一部分的讯息。把这个他家祖传的这个信息，这个把它拿出来，拿掉，好嘞，这个人就不再会有心脏病，修改了。但是这个基因里面，他说，实际上这个最小的这个能分裂出来，那是什么呢？他讲的这个实际上就是一个能量波，基因里面具足了这些能量波，这个不好的这个能量波把它修复了就好了。那怎么修复呢？他说现在科学家又就用。同样就用以能量波去改变它，我觉得这个很有意思。请问我们在这学习是不是？是不是借佛的能量，借佛圆满的能量，对不对？一清净一切清净，一圆满一切圆满。那我们虽然不圆满，我们这个基因不圆满，对不对？是有病的，但是借佛的圆满的，来，我们皈依佛最圆满的，对不对？请问我们的基因有没有改变？就改变了。所以上课的时候呼呼呼进来一批凡夫，啊，上完课出去一批菩萨，哎，对不对？所以我说什么是佛教？佛教是菩萨的加工厂啊，这是符合科学的。你说我给你什么了？有的人说你和尚能产生什么社会效益？和尚产生不了，但是和尚要产生就产生厉害的，和尚是转凡成圣的，对不对？改变生命基因的，该有漏成无漏，该有染成无染。我们本是释迦牟尼佛，道
导师啊，三界导师啊，人天慈父啊。你说人天慈父他怎么生我们的呢？佛陀用他圆满的功德，圆满的慈悲，对不对？圆满的善巧方便，声闻叫从佛口生，闻声悟道。你看佛只要因身所在之处，佛力就在此处。就虽然从世间俗谛上来说啊，我们说三千多年了，请问从圣义谛上来说，今天跟昨天跟佛陀时代，请问有没有两样？没有两样的。不仅时间上没有两样，我们这里慧智寺的法堂跟菩提迦耶有没有两样？没有两样的。所以以前就说，哇，五台山是第二金刚座啊，我就去找第二金刚座在哪呢。然后说那个中阴身啊，一个妈妈的这个母胎不能穿过，第二就是金刚座不能穿过。我就想了，为什么金刚座不能穿过？我跑到菩提迦耶，我就研究那金刚座是啥金刚座，什么座的，为什么叫金刚座啊，手伸进去把布撩开看研究到底啥。哦，衔接千佛皆同此座，全部坐在这个座上而成佛道。真谛非中非真，即真即俗，就是为中道。中道就是真俗不二啊，真俗不是不二是中道啊。不能明白中道的道理，是不能成佛的呀。就这个，所以这个叫这个确实这个是个末法时代了。但纵使是我们学佛的人，要明白这些道理啊，也是不容易的。那我要苦苦思索多少啊，多少年啊，思索啊，为什么这个五台山是第二金刚座呢？金刚座在哪呢？所以《法华经》里面就讲到了，对不对？入如来时，着如来衣，坐如来座。如来座就是金刚座嘛。那如来座怎么定义的？什么叫如来座？那也要背的啊，《法华经》的这个也要背的。什么为如来衣？柔和忍辱衣啊，如来衣。什么是如来事？与诸众生大慈悲心事，如来事。什么是如来座？诸法空为座，就是金刚座啊。什么是金刚座？诸法空性啊。圣义谛和俗义谛，圣谛俗谛是双运的呀。如果明白这个呢，这就为鬼都跑不过了，你到这里砰就做莲花就走了。那诸佛一切诸佛的名号，菩萨名号也具足，对不对？你说他真的吗？他是真的。你就说他是方便吗？也可以说是方便。文殊菩萨可不可以变观音菩萨？可以呀。观音菩萨可不可以变文殊菩萨？可以啊。因为以大悲心为基的时候来说法，就是观世音菩萨说一切法如如不动，哎，这就是文殊菩萨，对不对？所以舍利佛尊者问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讲般若，你看，你以为般若就是文殊菩萨讲的？观音菩萨不能讲，从大悲心处讲出般若法来，对不对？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对不对？观音菩萨在讲的，哎，这也是微妙吧？请问文殊菩萨能不能现释迦牟尼佛？文殊菩萨能不能现阿弥陀佛？也是能的呀，这缘上都是的，一机一切，这也为妙啊，这也为种持，一机一切法。自己是为金刚种持。我们学了圆教的道理之后，再来读拜读普贤恨愿品，是不是感觉不一样了？就知道
普贤菩萨在说什么了，是吧？实际上这个普贤恒远品啊，是非常非常非常殊胜的。法华经的最后的时候，普贤菩萨才现出来。华严经最后的部分，普贤菩萨才现出来，不单单现出来，还跟我们说了法。他的身体是不可思议的，这个就是一般的人，就是一般菩萨都是见不到他的身体的。他是佛的身体，普贤菩萨实际上是佛的身体，文殊菩萨是佛的智慧身体。这个身体还开口说话，这个就是微妙法，这种妙法的人格化所显现的普贤菩萨，还给我们开口说他的这个微妙不可思议啊，佛之见的这个《大方广佛华严经》啊，这个佛的自证境界，到普贤菩萨这里，就是说再讲出来，更精更纯，特别精华精华的啊，殊胜不可思议的。所以以前读你读你认知，但是学了原教再来读你才知道。所以很多的这大成就者，他们圆寂之后就希望别人给他念普贤恒远品就可以了，说这个时候再来看是不是字字句句都放金光啊。所以说就知道为什么我们信佛的叫师兄了吧。啊，信佛的，信佛这里面有没有有性别吗？没有那个的。有凡圣吗？没有凡圣的，这里面见地，只要是见地，见地有的话不分男女老少，谁有这个见地谁真的。所以呢，有了这个见地呢，也不要散漫，我们要护好三宝。三宝的恩德太大了，就是感恩佛陀，以后我们要更加护三宝。所以说别人如果说三宝不好，如300毛刺心啊，比我们的命比我们的眼睛还重要。也正是因为这样子，也是正是因菩萨有了这样子的觉悟，所以可以把肉眼挖出来，可以把身体肢解，要手给你手，要腿给腿，要东西给。这是菩萨，因为菩萨有依止处，菩萨不再依止这个凡虚的肉身，菩萨是依法身慧命的。所以我们要不忍圣教衰，不忍众生苦，这样把我们的生命就护持圣教，让以后的人都能够得到圣教甘露的滋润，佛法昌盛于世，众生才能够在这个啊人天长夜中智慧常燃，慧灯常照，这样一种心愿啊，大家都要这样子的一种愿去慢慢的在平凡的生活中去张扬一种不平凡的这种志向愿力。所以一切伟大就来自于平凡，因为在平凡中去张扬。心房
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行菩萨道，愿生西方净土中，九品莲花为父母，花开见佛无生，不退菩萨为伴侣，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
护持台湾燃灯功德会，邮政划拨，户名社团法人台湾燃灯功德会，划拨账号50323858，50323858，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202-608，012-001-202-608。有关弘扬佛教教义及活动相关之供养僧众、供斋、点灯、慈悲施食、药供、烟供。明镜月观世音菩萨殊胜功德日，善恶行成十兆倍。适逢农历6月19，观世音得道纪念日前夕，佛教慈悲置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举办传授八关斋戒暨礼拜大悲忏法会。恭请广护法师及法务指导僧众共同领众，日期8月4日星期五上午8点半传授八关斋戒，下午1点半礼拜大悲忏法会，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联络电话03989-9319，03989-9319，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佛教慈悲置业花莲分会新逢观世音菩萨成道日，启建观音祈福法会，消灾超荐，点灯供水，药供甘露施食，佛前大供，恭请法务僧众共同领众，日期8月5日到8月6日星期六日，每日上午8点30分开始恭诵大乘妙法莲华经，地点花莲中心，花莲市建国路160号，电话03831-1673，03831-1673，敬请与会菩萨全程配合防疫保护措施。随是随顺，喜是欢喜，随喜是他人有福有德，不论是谁，不论多少，不论大小，虽然不是自己所做，也能感同身受，心生欢喜，并且跟进学习。随喜也是一种修行法门，特别是用来对治自己的嫉妒心。在《大般涅槃经》中说，于诸众生心生欢喜，是名大喜。因为嫉妒是一般人常见的通病，无上医王佛陀便开立了药方随喜，对于一切众生的善业成就心生欢喜，才是最大的喜乐。除了是恶法的对治力之外，随喜也是身与意的善业，例如看到放生的活动，为了动物免遭亡捕吞杀恶难，也为了放生人等积聚无边善福而心生欢喜，是意的善业。若是口中称赞，增加放生人的信心，邀集更多人一起参与放生，则是语的善业。如果身体力行实践放生，即为身的善业。因此圆满的随喜不但能增上他人的善业，制止自己的恶业，同时也能积聚自己的福德资粮，广结无边的善缘。